然后，大家好，欢迎收看啾啾来洗车，咱到底来这车，我是啾啾。那上一部影片我们提到一个洗车的一个步骤，那今天我们就简单的来为大家示范一下，还有介绍一下我自己平常洗车会用到哪一些工具。那我们就开始吧。那我们车开到洗车场，第一件事情，打开引擎盖，散热。然后我们等车子冷却之后，用手摸看看碟盘，如果不会烫手，我们才可以喷上铝圈的药水，再开始刷洗。那如果今天你药水是没有用过的，那你就可以先在小地方、不明显的地方先做一下实验。如果没问题的话，我们再做大范围的清洗。那我自己是习惯，4个铝圈都先喷上药水。那我先不要做刷洗的动作，这个有点像是预洗的一个概念。我们先用药水让上面的脏东西先软化、先融化，我们再用高压水把那些药水冲掉。然后我们准备一个水桶，你用洗车场的水桶也可以，重点要干净就好。那底部最好要有这个砂石隔离网。那我们加一点洗车精。那这个时候我们再开始洗铝圈，也可以用细节刷去刷一些细部的地方。你如果觉得车子还有很脏的地方，需要用药水再清洗，你在这个时候还可以再补药水，再做刷洗。那里面的地方就是铝圈里面，那是哪里？你可以用这种铝圈刷、轮毂刷，它其实有很多种形状啊，就看你自己的轮圈的造型，还有你自己用的顺手比较重要。就是去刷里面全部都刷干净。刷干净之后，再用水冲掉。那洗铝圈，其实你也可以用洗车手套下去洗你的铝圈哈。如果比较大面积的，用刷子不好刷，你还是可以用洗车手套。那我自己的习惯是，我洗完铝圈的这个洗车精，我不会倒掉，拿一支刷子刷这个轮毂的地方，这个地方都很脏嘛，就是4个都这样稍微刷一下，或者是你底盘你怕洗车手套摸到，那再来我们上药水、柏油跟铁粉。我看这台虽然是婴儿车，但是我铁粉药水上去之后，铁粉做反应，所以变成紫色的，就是你车身上的铁粉。这些是你肉眼看不见的东西，你必须要用药水才有办法去软化它。我们不要直接让药水在车身上面干掉，你要看天气，如果太热的话，你就要赶快把它冲掉。那接下来我们预洗，你可以用洗车场的泡泡都可以，或者是你有手持发泡罐的，你用自己的洗车精，那效果一定更好。或者是你自己在家里，你有这个 PF， 那是最好。那我们预洗就是利用洗车精它的清洁力，先把车上一些脏污先溶解下来。我们先做一个不碰触到车子的清洗的一个动作，这样可以大幅有效的降低你车上那些泥巴水在你用洗车手套的时候在上面刮来刮去。然后我自己是会利用这个预洗这段时间，用预洗的泡泡刷一下这个缝啊，这些车子缝啊、进气坝啊之类的，或者是车尾的名牌那些地方，我们先用细节刷这样刷一下。那等泡泡流的差不多，我们再用水冲掉，不要去刷洗到车身的板件。那我们接下来开始准备洗车。洗车的时候准备2桶水，我今天示范一次2桶水洗车法。
2桶水洗车法就是你1桶就装洗车精的水，就是装泡泡水，然后你1桶就是装清水，然后拿起你的洗车手套或海绵，洗车从上面洗到下面。那上下的话，建议海绵要分开，不然你洗车子下半部的海绵会比较脏。那这个2桶水洗车法就是你先沾这个泡泡的洗车精，你先洗完一个部分之后，你会发现你的洗车手套上面有一些脏东西啊，或者是泥巴灰尘。你这个时候拿你的洗车手套在清水桶这边洗一洗，做一下清洗，然后再回来沾你的干净的洗车精的水，然后再洗下一个地方，就这样一直重复到整台车子洗完。那你2桶水下面都尽量要有这种砂石隔离网，它可以让你的砂石都被隔绝在上面，不会跟上面的清水做混合。那洗完之后就是把泡泡冲掉，把车上的水收干，一样上半部跟下半部的布尽量分开啊，然后用风枪把那个缝缝的水都逼出来。然后上蜡，你可以用铜火烧，或者是现在很多洗车厂都会提供小乌龟，或者是你要用棉盆都可以。那详细的打蜡方法，我们之后的影片再做介绍。今天只是大概的讲解一下洗车的流程。是不是忘记擦玻璃？对，还要擦玻璃。那我们整理一下我们所需要的工具。洗车手套2个，一个洗车子的上半部，一个洗车子的下摆。那如果铝圈还有需要洗车手套或是海绵的话，再买一个小的，因为如果你像这种大的不好伸进去那个铝圈的缝缝里面。布我是觉得至少4条，2条就是擦干的布，1条擦车子的上半部，然后1条擦车子的下半部，然后还有门缝啊或是铝圈都可以一起擦。那吸水布我自己是蛮推荐这一种，人家都叫它韩国小辫子，那在台湾也有人叫它蝌蚪布。那这种布它的吸水力很强，可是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它目前只有黑色。那黑色的布你脏了不明显，你看不出来哪里有脏污，你就不知道什么时候该换掉它。然后这一条好事多布大家都用过，已经擦车子的下摆3、4次了啊，还是一样干净。那所有的工具都一样，干净很重要。一条干净的 Costco 的布比一条脏的名牌布还要不伤你的车，所以你要随时保持工具干净。那还有一条就是下蜡的布，那下蜡的布的话，其实用什么布都可以，只要你材质不要太粗糙，然后要用得顺手，我都会挑40×60，因为手比较大，所以你用40×40的布的话很小，我觉得不好操作。所以我下蜡布都会挑40×60。那你下蜡的布一定要先对折再对折。你这样子去下蜡，你先用这一面，下到不能下，你换一面，换这一面下，这一面不行，好，我们打开，这边还有2面，这2面用完，打开对折另外一边，你用个全新的4面，不要一直用脏的那一面去下你的蜡，这样你下到后来你的蜡会下不干净。那还有最后一条布就是擦玻璃的布，基本上就是用华夫格，然后是细节刷。那这种细节刷就是刷一些你的洗车手套没有办法伸进去的地方，你就可以用这种细节刷去刷进气坝的部分、名牌啊，或者是铝圈的地方。其实我觉得用这种油漆刷也是可以，而且你摸起来，我还觉得油漆刷比较软。那还有牙刷在有些地方，你要清的时候，牙刷也会很好用。铝圈刷其实有很多种造型，那你就看你 N-Cam 的造型适合用什么轮圈刷来操作会比较有效率，比较快。然后就是喷瓶，如果需要一些药水需要分装的，你再去买喷瓶来分就可以了。然后是铜锣烧
麻辣的铜锣烧，出门至少带2个。如果不小心一个掉在地上，你另外一个还可以继续用。像这种铜锣烧啊，洗车手套跟布，干净才是重点，干净的工具很重要。这都是消耗品，而且消耗的速度有时候会蛮快的。你如果不小心回到一个油污、脏污，那洗不掉，那就是要换掉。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追踪我的频道，我将会持续更新洗车的小影片哦。